张丹峰与爱妻洪欣因戏结缘，两人于2009年6月20日在香港举行婚礼。2014年2月，洪欣以43岁高龄为老公诞下爱女，取名张希彤。自从有了女儿后，夫妻俩的感情更胜从前，而张丹峰也从此晋升为女儿奴。虽然事业繁忙，但只要有空闲时间，张丹峰都会选择陪伴女儿。如今已经3岁多的彤彤也到了上幼儿园的年纪。9月1日下午，张丹峰在微博晒出一张与爱妻洪欣以及女儿彤彤的合照，并称女儿彤彤已经正式上学了。我们家小公主正式上学了，也祝大家开学快乐，学习进步。张丹峰微博中写道。照片中，张丹峰和爱妻拥着女儿彤彤对着镜头微笑，一家三口同欢，画面超甜的。而值得一提的是，素颜出镜的洪欣虽然已经年近46岁，但皮肤依旧白嫩如初，站在小10岁的老公身边一点也不违和，真是怎么看怎么般配。